持一点点距离，没错，感觉是这样。对对对，来，玉君唱歌好不好听？哎，这个是小邓丽君，不是哈，这个不是随便讲讲的。而且呢，玉君之前在我们的超级红人榜，她的表现是大家非常非常的惊讶。你像嘛，现在这东西咱台中会骄傲对吧？是啊，嗯，多你奥利给表。对啊，所以奥利跟红馆，那你三两年就是厚礼风云一家亲嘛，对不对？真的很近，我其实常常在这边出没。你常常在SOHO百货出没，对不对？对，你知道就是SOHO百货嘛，然后庙东啊，庙东。对，因为我常常在丰原上课，然后上完课之后就一定要在庙东买个吃的，对吗？哦，是上课是当学生还是当老师？当老师。好，教唱吗？教钢琴，教音乐。你看，真的是音乐才女哦。所以如果想要跟翁玉君来老师近距离接触，我赶快报名他的钢琴班。不过玉君最近很忙，因为你去年才刚发行。对，我的首张专辑《异想世界》，然后最近就是努力的跑宣传，对不对？希望我的歌声能够让更多朋友能够听到，对，好听，希望能够跟大家一起来分享。是的，那玉君既然说一些红馆，哎，在奥利也找不到嘛，对吧？但是对红馆非常一些，这个每一层楼都很熟，太熟了。然后庙东也很熟，所以我们博爱街这边的店家也都很熟。对，但今天我们的主题是丰原的糕饼。啊，我跟你说，你知道吗？其实大家都知道我很爱吃甜的，不管是蛋糕、饼干，什么都样样来。真的假的？真的，我真的。那你有没有最喜欢吃的哪一种？我应该是讲说，我之前的工作常常会需要出国，然后我出国最就是大家最喜欢的就是太阳饼，而且你看，理事长真的原名太阳饼啊。心情太阳饼的是一创立耶，然后对，而且我真的不夸张，因为我之前的工作会常常需要，例如说到大陆、香港去商演，或是到日本，甚至到瑞士，对，只要那边的朋友知道我要过去，他们都说，哎，那你再搞个炸家太阳饼过来吧。你看，哎，给我们台中糕饼的魅力来点掌声鼓励一下，已经红到就是东南亚，然后世界各地，世界各地，因为台中的太阳饼奇怪呢，伊就是跟其他馆子也无同款，就是不一样，它的那个饼。就是很酥很软，而且馅就是很香，对呀、啊，真的。哇，你这个讲一讲，大家才刚吃完蔷薇派，马上就很想要吃太阳饼了，真的。对对，你让我中午没吃，我就等一下，等一下有唱好的话，大家如果等一下掌声很多的话，我带都带，还在夹太阳饼。好的，没有问题，理事长哦，来有飘掉对吧？哎，马上传过来，马上传过来，真的真的。而且玉君，你看哦，他说他做商演，其实每一次做商演活动，都会别人说，哎，你从台湾来，拜托给你的炸几罐好吃的糕饼。对对。而且大家都指定一定要台中的太阳饼。没错。台中除了太阳饼之外，还有我们知道有很多像凤梨酥啦，对吧？绿豆碰啦，阿哥啥喂？蛋黄酥，对，不要再讲了，再讲我今天晚上就要吃爆它，对不对？其实有太多了，所以我们今天有30个摊位，是对各种的饼，哎，各大饼，勾炸大饼，对，黑马超厉害，对对对，古早味，你最喜欢吃什么？那个我很喜欢里面包，或者是包凤梨的，还是什么绿豆的。绿豆，对对对。我最喜欢吃的就是那个绿豆碰来对午餐霸布哎。哦。午餐都买，对吧？还期待传统的高沙饼。好，再讲下去，玉君就不用唱歌了。他等一下就迫不及待要去采买了。玉君记得哦，今天满500，我们会给你摸彩券。好是。70寸的液晶电视，还有。Dyson 的吸尘器，哎，我也有机会可以抽是吗？当然有啊，所以等一下唱完歌，我们就把时间留给你。那满500的话，除了摸彩券，还有限量的600元的抵用券。哦，对，等于是满500，对，满500送600，但是这个送600是限量的，送完就没有了哈。然后呢，满3000还有个人锅，所以我们让翁玉君赶快把好听的歌曲唱一唱，让他好好来血拼，好不好？哦，来，接下来我们玉君去年刚发行他的个人首张专辑，对对对，很谢谢大家的支持，对，因为其实我自己觉得真的很高兴可以走到这一步，然后可以来到这个地方分享歌曲，是的，对，所以就是希望大家能够喜欢我的《异想世界》这张专辑，很好听，他都爱青春般的非常好听，过年的时候嘛就是，没错，很适合出游，对，所以呢，接下来同样要带来他的新歌，对，我的专辑里面还有一些也是很轻快的歌曲，接下来这首也是。查理最顶杯，查理最顶杯，掌声鼓励耶！谢谢你们。
感谢你们的掌声。今天真的很高兴，我刚在里面休息，然后回想了一下，我上一次站在这个舞台上面，应该有至少六七年以上的，然后那时候都还没有比赛，就是一个爱唱歌的一个女孩子，然后来这边，而且我印象很深刻的是有一次太平洋举办母亲节歌唱比赛，偏伴有某来，已经好久了，然后我真的没有想到有这样的一个机会能够再一次的在这边跟大家分享我的首张专辑的一些好听的歌曲。刚刚这首歌《查理最灵波》，还有我们刚刚第一首听到的《青春吗》，都是非常厉害的老师帮我制作的，是子红老师他精心帮我制作的歌曲，所以想要在这边呢送给我们今天的朋友，希望你们呢能够新的一年嘛，能够就是开开心心健健康康，我觉得这个是最重要的，那活力龙年健康快乐。接下来这个呢，我就想要带来一些比较经典的好歌，就像我们的这些糕饼嘛，你知道其实糕饼出了一些很所谓的古早味的很老字号的这些糕饼，好吃的糕饼之外呢，现在呢其实有很多都是做得很健康的，或是说它可能加了很多就是可能跟当地结合一些可能跟果干类啊，对，一些很特别的一些很好吃的味道，所以可以吸引一些很小朋友啊，就是很特别喜欢，所以老少咸宜，大家真的一定要赶快去购买，因为呢今天真的买越多送越多，待会我唱完也要赶快去买了，因为呢接下来都有很多的活动嘛，不管是尾牙场还是外场活动，其实我都很希望能够把丰原的这些糕饼内容能够送到各个地方去跟大家分享。接下来呢带来这个好听的经典歌曲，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是凤姐的幸福哪里来。谢谢。我今天有那些海报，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海报，我们有三款海报，看你拿到哪一张。幸福哪里来，快乐哪里来，若是你不去寻找，不会自己来。谢谢。幸福多可爱，快乐多可爱，若想得到并不难，要你去安排。我等待，我依赖，青春一去不再来，等高山独海，荆棘走出高度来。谢谢。幸福
就在朋友都没给的海报。好了，希望应该是还有机会，对，希望之后还有机会可以再来发更多海报送给你们。好，那这一首是很轻快可爱的歌曲送给你们。那再过几天其实就来到我们的农历年了，对，大家有没有准备好要送什么东西给朋友们？有吗？应该有了，有了。好，接下来这首歌特别送给大家，喜气洋洋，谢谢。